这乳酪蛋糕真的太可爱，可爱到我买2盒送人。大家好，我是葱啊，庆生不要再送大蛋糕了。这盒有4种口味，完全不怕选不出来。原味造型可爱，72%乳酪吃起来很绵。抹茶酱盖有着大人味，甜甜的苦还带点甜，吃起来也不涩。柠檬酱盖微酸但清爽，黑巧酱盖更是绝配，口味扎实又顺口。再摆上加购的蜡烛超加分，1盒送人也很体面。去门市还能喝南投美人红茶，也有南屯店限定辣味起司曲奇饼，微辣不呛，香气超加分。追踪葱啊，到处吃吧！这家叫做咪咪眼，拜拜。